可是他有没有能力跳过去？其实他是有的。就是说，他妈妈从小学后来转换对待他的方式之后，他其实是可以跳过去的。可是有一段时间他完全跳不过去，他小学考试从来考卷没有写完过，为什么？他只要一看到不会的，他就停在那里。那到那个国中，因为他知道老师，而且因为他领有那个手册，所以老师知道他的状况，所以当然有比较去包容这件事。然后加上妈妈也跟老师讲说，那个成绩的部分，家长自己会负责，好，因为老师有压力嘛，老师对班上成绩一定有压力，好，所以呢，就跟老师有这样的对话之后，老师倒也都没有处罚他，但是这在一般学校大概不太容易啊，好，没有处罚他。这更扯的一件事是什么？不考你就罢，他这岁你就罢，人家在考试他干嘛？因为到了国3后期，每天都考试嘛，也没有上课嘛，对不对？他太闲到什么地步呢？他拿着美工刀，把那个桌子四根角，对不对？锯，美工刀哦，锯到再差这么一点点就断掉。椅子也这样锯，但是都还没有断，所以他力气真的测得还不错，他至少坐在上面没断。那因为后面大概半个月时间，老师其实也看不过去了，然后就跟妈妈商量了之后，就后面半个月他就没有去学校，就是干脆回家。然后，我再跟你说我们怎么带他好。回家之后呢，在毕业之前接到老师一通电话，老师说某某太太，我想无论如何，我该请你到学校来一趟。结果他去了之后，我觉得那学校真的还蛮不错。他只跟他说：“某某太太，我只不过是要来看一下，这是你小孩的桌子跟椅子。那因为这样，下一个人也没办法坐了，是不是请你们陪我们这一套桌椅？”陪人家是必然嘛，对，我这就概念哦，那个真的是那个4只脚有3根已经坏掉了，只剩1根，然后那个椅子呢也是锯了3个。那其实我心中也蛮好奇，那在考试的时候，难道别人都不会怎样吗？可是他就真的锯了。好，那回家之后做什么呢？如果今天妈妈也跟学校老师一样，就是买测验题来给他写，有没有用？其实不会有用。这样的孩子，就像刚刚前面 ADHD 也是雷同哦，他们需要一种什么？他需要有一种就是真的事情要这样做，而且他从那里面他有得到某一种肯定。所以当时我就做了一个事情，其实那也应该不是那个来做，其实他在国2的时候我就先帮他做一个事，我当时就让他先去试做1次模拟考试题，可是我没有全部让他做。国中考高中5、6科嘛，对不对？我只让他做他最喜欢的，他连看都不用看的，叫做历史地理。他那个记忆力好到就是只要他看过的、走过的路，他从来不会忘记。所以他听过的故事也不会忘记。所以在他国2的时候，他就我只让他做社会科，其他都不要。为什么？因为其他对他来讲就是用打击嘛。那打击来讲，他就不要了。我说过了，雅思有某种固着啊。当他觉得不要，就是不要了。就那一次发现了，他在国2哦，他可以做到大概有70、80分的程度。你知道他国3哦，其实一整个学期下来，他的社会科永远都是排在前面，最前面。也因为带着也些许这样的经验，好，在那半个月我们就做了一件事，我说这样吧。你妈妈这样子也很担心嘛，因为终究在台湾你还是要去上学啊，除非就像刚刚他说，除非你经济很好，你送到国外去，或者是你长期请一个家教每天陪他，因为无论如何，他未来还是要面对这个世界，他还要在这个世界里面生活啊。好，所以呢，我们就说我们给你买1本模拟考试题，你知道那个学校代表考卷这么一大叠，我想他都已经不要了。这个不要的东西，你叫他写，他也一样不会写啦，所以不要强迫他这种事情。关心他就是要了解他的状况。好，他们只去买1本哦，买了1本回来之后，我们只跟他说，你只要做1份就好。我们没有欺骗他，我们真的心中只想，至少你有过1次经验。我说你做1份就好，有趣的事情就来。大家都知道那个，你写那个考古题哦。考古题有没有比模拟考试题简单？简单啊！所以他就做那1份考古题哦，
信心大增。你知道他每一次我去他家，他就问我说：“那个彪孩为什么这个模拟考4级我可以考国文啊？我可以考这么高？为什么学校那个我老师考那个几乎就是个位数？你知道？”他就说：“为什么？”就明明知道他会，然后就故意这样一直问哦，每次都问同样的问题，就每一次都问你这样，你就跟他讲啊，因为你够聪明啊，你可以怎样啊，哈，就这样，就那么一份。他后面把历年来的考题他自己选起来，自己哦，就把它写完，然后每一写完一回哦，就叫他妈妈改，还自己找他让他改。所以他即使没有去上学，他即使没有被总复习，后来根据他的身份，他其实还是考上台中中。那我这个并不在强调考试分数有多重要，我只是在讲一个，其实考试纸笔测验本来就不能代表一切，它不能代表一切。所以你的价值不是在那个考试上面，你的价值是来自于你现在的选择，你做的事情有没有符合你这个人，包括现在的你们。而这个孩子，他因为这样，当然我不得不承认，他到那边也有他的幸福啦。那个幸福就是至少他们学校管得比较松，这是真的，他们学校真的很。就是松，而让他又有喘息的机会，所以他晃荡了2年多。所以晃荡就是他还是用着他的方法，就像其实刚刚后面那个同学说的，他说有一个那个3年都不讲话的那个同学，对不对？他基本上在学校也不见得有多话，可是你只要去谈起什么，除了社会课之外，你只要去谈到飞机，你只要去谈到汽车，很神奇哦。就例如说，我说那天我说我曾经去过英国，他就说，那彪你知道你英国你搭什么飞机？我们都会讲什么国泰呀或什么的，他不是，他是在问你搭什么机型。好，那你说我没注意，他在问你，他想说你没记忆，他要帮你记忆耶，他自以为是在帮你耶，可是很尴尬，他就说，那你有没有发现那有几颗引擎？我连搭什么机型都不知道，我哪知道它什么几颗引擎啊？然后他还说，他发现你还不行，他就问你，那你有没有看到他的机翼是怎么大的或小的？我说对不起，不知道。就是你知道，他都可以根据你到哪一国，他都可以告诉你那个公司的跑哪一国的飞机是哪一种机型，他都可以告诉你。然后他看什么书？那个什么牛顿啊，科学那种书，老实说是我看不下去的。他真的就是可以一翻再翻，这个就是他们。就是基本上雅思有一个蛮特别的地方，所以他们说他是来自哪里的小孩？是好像是火星吧，对不对？好，不知道是不是火星吧？就是甚至有一种说法说，其实这些小孩包括这些他都有一种说法说，他们可能是先进的人类，只是他在进化跟还没有那么进化的过程里面，所以他脑袋有时候会放出不正常的电波，因为他们是这样说妥瑞的，妥瑞也有某一种雅思的特质，就是他们也有某一种聪明，也的确啊。所以那为什么会这样说？因为如果根据他们说，如果根据那个达尔文的进化论，对不对？重点的4个叫做什么？适者生存嘛。可是这样的人类越来越多，如果他们是一种病，他不是应该怎样？要被淘汰，不是吗？可是为什么会越来越多？这个就是我们重新要去思考，就是每一代新的人类出来，到底他们是什么样的样子？也就是说，如果我这一代用我的方式来看你们，那其实不见得精准，也一样的。各位以你们10几岁、快20岁的一个年龄，要来看新一代的7、8岁的小孩，
其实又是一种新的人类。可是这些新的人类有一些是不变的，我们一直在强调的，那叫做他们想要尝试，想要充分的满足他们的好奇，想要知道。而伴随而来的那些外在的行为，不是他们天生有的。会打人这件事情，会骂人这件事情是学来的，而不是他天生就会骂人，也不是他天生会打人。所以，当一个孩子有一些这样外在的负向的行为的时候，他需要被了解。我想，这是我们在森林域里面，或者在对待小孩里面，其实一个很重要的我们依循的方式。那包括刚刚我在说的那个例子都是这样，还包含我在人本教育基金会，我们做了很多的校园的申诉案。申诉案里面有一个特质，就是往往都是这些孩子前面会有一个看起来是一个很在学校里面不被允许的行为，例如说那个不写功课、不交功课、爱讲话、会打架，例如说被处罚，诸如种种。可是伴随而来，如何可以成为我们的申诉案，是因为我们认为，身为一个大人，不能因为孩子有这些行为而就去处罚他，而造成他心理或者是身体上的伤害。也就是说，今天小孩，包括他不吃饭、不写功课，或者是上课爱说话，或者是他不好好的参与活动，我们认为身为一个教育者，我们是要想方法让他愿意。因为我们从人的观察，我不知道你们观察过2、3岁的小孩，他们每一次抓住就看到什么东西，他都会问什么？为什么？然后你跟他说，他说这是什么？电灯。继续他会来问什么？他为什么会亮？对不对？好，你跟他说，因为插电，他还会再继续问什么？为什么插电？为什么插电可以亮？他问到怎么样？问到你都不想回答，就会糊弄他。对，好，那人为什么小孩会一直问为什么？想知道，好奇，想知道，背后就是想学习。所以包括最后呢，用一句话来回馈给你们：如果到现在你发现其实你没有那么喜欢读书，你读书是有点好像不得不读，你不要怪自己。你回头想一下，是谁打坏了你学习的乐趣？这一点很重要。也就是说，我相信你们2、3岁的时候，一定跟我们刚刚描述那些孩子一样，你是对这个世界充满了什么好奇？你充满了想知道。你因为想知道，你就会去问，你就会去找答案。可是是什么让你现在反而失去了想要找答案的一个动机？不是批判自己，而是理解是在我们成长的过程里面。在我们的教育里面，在我们的大人的对待世界里面，可能有意无意间，我们也受到了一点损伤，所以让我们也失去了那个很主动、很积极、很愿意、不害怕失败、不害怕挫折这件事情，而让我们比较胆怯。那从在森林里面也找回你们生之有气，然后找回你们学习的乐趣。谢谢。